这还是咳嗽机哦，咳嗽机的总开关啊，在后面这边，这里有一个开关哦，把它往上按之后啊，荧幕就会亮起来。哦，亮起来的话，就会画面会长这样。哦，那我们要怎么开始启动呢？现在它目前呢、这边是写 stand by， 对不对？哦 ，stand by。那我们就是按这颗红色的按钮啊，按下去之后啊，它中间会变成一个数字，数字就告诉你说，我们现在机器启动了。告诉我说，这个疗程已经持续了多久？哦，所以你这个疗程持续多久，你可以看中间这边，它有在跑数字，代表机器开始动。哦，好，再来啊，我们在操作这个咳嗽机的时候啊，面罩给北北罩上去之后，要记得因为我们现在是手动的模式，我们需要口头要讲清楚，让北北什么时候吸气，什么时候吐气。所以我会建议的口令是，我们倒数3、2、1，3、2、1。吸吐，这样，那吸的时候啊，就是尽量每一次喊的次数都一样，让北北比较知道什么时候要把气吐出来，什么时候要咳嗽，所以我们就是3、2、1，吸吐，吐就是在咳嗽的时候，那我们不仅就是我们的嘴巴要讲，我们手也要动作，这边呢，这个中间这个像开关的东西啊，这个就是控制它吸吐气的地方，我们这边有一个 in 开头的，这个就是我们吸气的时候。再来这边是一个 ex， 像出口一样就是我们吐气的时候。所以我们在操作的时候啊，要让它吸气，我们就往这边搬；要吐气，我们就往另外一边搬。OK， 所以我们在操作的时候就会变成是3、2、1，吸吐，这样OK， 好。然后暂停的话，一样是按这颗键，按下去之后，这边就会变回 stand by，这样就是待机模式。好，那我们先分个。